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武石匠。今天我们谈论的主题呢是有关割草机的启动问题。我经常被问到割草机不能启动，或者说我的割草机启动很困难，应该怎么办？由于造成割草机启动问题的原因呢很多，所以呢我们只能一步一步的查。今天呢是相关视频的这个第一期，那么我们谈论的主要问题呢就是说基本检查。徒手进行，不用任何的工具，总共10个点。我们在我车库旁边的一个辅助房里面呢，这样呢，我把我割草机放在一个桌子上，看起来呢比较方便。好，我们进行任何的检查之前呢，为了安全起见呢，我们先拔掉这个火花塞。第一点呢，就是这个空气的过滤器。那么空气过滤器呢，一般有2种，一种呢是以纸为材料的空气过滤器，第二种呢是以这个泡沫为材料的空气过滤器。以泡沫为材料的空气过滤器，像我这样的表面要把它清理干净，背面这样拿出来，背面的杂草或者之类的清扫干净。泡沫型也有人叫海绵型的这个过滤器，我们还要注意什么呢？我们买来的新的也好，我们是旧的洗干净也好，我们在这个换上去之前呢，我们要浸油。前面有一期专门的视频呢，跟大家介绍如何清洗和浸油。第二点呢是有关润滑油的问题。关于润滑油呢，我们加的时候，这个润滑油的排号一定要加正确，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加润滑油正确的多少时间，换一次润滑油呢？那么对于新的机器呢，我们最好刚开始第1年的时候呢，1个季度最多半年呢，我们就换一次，它有个适应的过程。那么从第2年开始呢，你可以每年换一次，当然这是在正常的情况下。标签上面呢有这个油位的刻度最大和最小，我们平常加油的时候不要加太多，也不要加太少，最高和最低之间，这是正确的位置。看我们这个油有没有变颜色，那在上面怎么看呢？有的朋友呢直接在这个标签上看，由于呢这个标签一般都是深颜色的，像我这个呢是灰颜色的，所以你很难分清这个油是有没有变黑。拿餐巾纸来把蘸在上面，这样呢你很容易看清楚。尤其是这个对于我们新的使用者常犯的错误呢，就是这个润滑油加的太多。前面我有一期视频跟大家介绍呢，想办法把这个油从这个里面简单的这个吸出来一部分，这样的话使得这个润滑油呢保持这个本来应该有的这个高度，这样呢就你再启动呢看看有没有问题。如果你加的润滑油加的确实太多，过量太多的话，那么机器呢就甚至呢根本就不能启动了。那这个时候呢问题就比较严重。那么我们在以后的视频呢还会讲这个问题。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我们在进行润滑油检查的时候，我们乘着这个机会呢闻一下这个润滑油。如果这个润滑油里面有很重的这个汽油味，那么就证明我们这个机器里面的这个汽油或润滑油呢它串起来了，很可能我们的这个化油器或者气缸呢有的部件呢串通泄漏的地方。在冬天的时候，我们可能有2个月或者甚至3、4个月我们不用这个割草机的时候，我们在这个润滑油里面呢必须加一定的稳定剂，这样呢我们的这个润滑油就不至于这个老化或者焦化。这个机器整理干净准备过冬之前呢要加哪里呢？加润滑油的油箱里面。第3点呢是有关这个燃料油，也就是说是汽油。我们每次加的汽油够我们每次用就可以了，不要加的太多。我们用这个漏斗的时候，或者是说用这个油桶的时候，必须保持汽油呢比较干净，所以我们随时要注意这个漏斗的卫生。那么就表面如果有脏的，每次我们必须把它注意擦干净再用，否则的话，比如说你这上面有蜘蛛或者甚至有蜘蛛，你这样放进去呢，它就跑进去了，以后呢就很可能形成阻塞，造成大的问题。还有呢，我们有的朋友呢，可能住的地方呢，就是说冬天比较冷，夏天比较热，气温呢这个一年
四季呢相差非常大。我们在过冬的时候呢，有可能有1个月以上，甚至2、3个月呢不用这个锅草机。在这个过冬之前，就是我们停用之前，锅草机的这个燃料油里面加一个燃料油的这个稳定剂，它的主要目的呢是为了防止汽油的焦化、固化，来保护。我们下一次再用呢，就不至于这个形成了这个堵塞问题。我们这个汽油它有个缺点，它很容易受潮，也就是说，我们空气当中的水分，或者我们在下雨天的时候，很可能呢，这个汽油的它就吸收空气当中的水分，使这个汽油受潮。汽油受潮以后呢，就很难启动，甚至说不能启动。在冬天过冬停止不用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呢，就是说要放在干燥通风的地方。这样的话，我们的汽油就不至于受潮了。那么真正受潮了，我们就要怎么办呢？把里面的这个汽油箱里面的这个汽油呢，全部要放出来。我们怎么放呢？一个呢是从上面这样把它抽出来，对吧？但是呢，这样抽不干净。这个呢是燃料油汽油的油箱底部呢有一根这个管子，这可以在这个地方，就是这个油箱底部的这个出口，或者在这个化油器的入口的地方呢，把这个打开，这样的话可以这个排干净。那么第4点呢是关于这个火花塞的问题。火花塞呢在这个地方，刚才呢我们已经为了安全起见呢，我们已经拔掉了。那么平时我们应该怎样那个徒手的检查我们的火花塞呢？火花塞呢，它要工作呢需要这个高压，这个高压是通过这个导线来把高压传进去的。所以如果是在这个插头接触不好的话，它是很难工作的。所以我们平时应该经常的检查，最好是每次使用锅草机之前呢，我们就检查一下，看看它接触好不好。你看我这样按上去的时候，如果接触好呢，它最后会啪的一声会响一下。所以你平时在使用之前呢，最好用手呢这样轻轻这个地方。火花塞由于接触不好，使启动有问题呢，也是常见的问题之一。我把这个拔掉以后，火花塞是和这个气缸壁这个连接的，我们可以观察这个火花塞周围有没有这个泄漏的情况，有没有什么黑颜色的或者油从这儿出来。第5点呢是关于这个熄火绳，和这个停车开关，也有人叫做这个熄火开关。大家可以看这个是熄火绳，我们平常要这个停机的时候，那么我们就调节，我们调成这样的位置呢，机器呢就停机了，对吧？这个控制器控制的是哪一个？就是这个钢绳，所谓的这个熄火绳。现在呢，去把这个手柄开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钢绳呢会带动这一个，它会前后移动。好，现在往左边移，它的开火关呢是在这个地方，机械动作。这个地方的垃圾太多呢，平常我们必须把这个位置的垃圾清理干净。如果我们发现这个地方卡住了，当我们拨动这个手柄的时候，这个地方不能运动，那这个时候我们必须在这个地方加这个润滑油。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这个熄火绳在这个地方断掉了，那么我们要修复这个熄火绳。第6点呢，我们要检查是启动拉绳，就这一个。然后我们这样拉出来以后，然后这个放掉以后，它是不是能够比较顺利的这样回去？如果是这个拉绳卡住了，或者是说我们拉起来很不顺畅的话，我们就这样慢慢把它拉出来，然后我们这个手慢慢松回去，就回不去了，就中间是卡在一半了。那么我们也启动不了，我们必须把这个上面的3个顶盖的螺丝取开以后呢，我们才能进行维护。我们前面呢有专门一些视频是介绍如何更换这个拉绳或修复这个拉绳盖。第7点我们要检查呢是这个底盘，清洗的时候必须把它清洗干净。主轴上面容易缠绕一些纤维呢，如果你不清扫干净，我们启动拉绳的时候，它就阻力很大。多了以后呢，以至于这个根本就不能启动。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我们前面有些视频呢就讲了关于检验了气缸的这个
压缩性的，大家有兴趣呢可以看一下。第8点呢是关于这个顶盖，也就是锅草机所谓顶部部分的这个检查。清洗的时候，这个上面是不能直接喷水的，用完以后把那抹布擦干就可以。如果这上面有水珠的话，我们必须尽快的把它擦干，因为有水的话，对我们的润滑油不利，对汽油不利，对这个过滤器不利，对我们的里面的电线容易老化更加不利，对我们这个飞轮的顶部呢也不利。这个水进去以后呢，它短时间呢蒸发不掉。你有这个吹风机的话，那么这样对牢吹，把里面的水吹干净也是可以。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再把表面擦干净以后呢，让这个锅草机在这个运转2-3分钟，那虽然表面的水呢这样甩动呢，就把水呢甩出来了。对于顶盖，包括这个主体，我们要把所有的杂草以及垃圾要用这个抹布，每次用完以后呢，清扫干净。好，下面一点是第9点，就讲到我们这个锅草机的清洗，也就是说我们锅完以后我们要怎么清洗呢？就前面有一期视频专门介绍这锅草机用水管这个喷的清洗过程。这个锅草机要储存，我们储存在哪里？一定要储存在一个通风干燥的地方。第10点是什么呢？我想强调的是，我们在使用的锅草机的时候，一定要多观察排出来的颜色。正常呢，当然是正常工作时应该是没有颜色的，对吧？长期的一直冒黑烟，这个显然是不正常，出现了问题。还有一种呢，冒青烟或者蓝烟，或者有的时候冒白烟，这证明机器里面有毛病了。也就是在这个发动机旋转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听声音，可以听出来它的声音是不是连续的，还是断断续续，一会儿慢一会儿快，一会儿慢一会儿快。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呢，我们就应该把这个机器停掉来检查。只要几分钟时间，我们可以就是把从1点到10点的内容呢，从前到后检查一遍。这只是最常见容易出现的问题。好，朋友们，这就是我们今天视频的主要内容。如果你有什么疑问或有什么看法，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好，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见。